妈，对不起，我起晚了。没事，朵朵，你先过来，你是第一个起床的。啊，妈妈，我起晚了。哎，朵朵也在。大鱼，你赶紧过来，3个小时后，麦琪和欢欢才姗姗来迟。你们2个真是太不像话了，看看现在都几点了，你们才起床？妈妈跟你们说过很多次了，早睡早起才会身体好，你们这像什么样子？哈哈，妈妈，我知道了，你说的早睡早起就是中午午休时间到了，我们去睡觉喽。太好啦，睡觉去喽。孩子们，你们站住！哎，这群孩子怎么回事？看来我得想个办法，好好治治他们。巫婆婆家，巫婆婆，我想问你借你之前的新发明魔法青蛙闹钟，我家孩子太没有时间观念了，我需要这个闹钟好好教育他们。当然可以，给你，就是它啦。谢谢你，巫婆婆，不用谢。这个青蛙闹钟到点就会提醒孩子们，如果没有行动，它就会开启惩罚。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担心孩子们的时间观念问题了。于是每家妈妈把青蛙闹钟带回家，放在了孩子们的房间里。叮铃，时间到，小朋友该起床了。好吵呀，我不要起床。检测到小朋友不听从指令，没有行动，开启惩罚模式，魔法变。啊，我怎么变成青蛙了？变成青蛙10分钟，10分钟后惩罚结束。啊，那我起床就是了，你把我变回去吧。惩罚一旦开始，中途不可停止，请小朋友下次及时行动。啊，哎，朵朵房间，叮铃，早饭时间到，请小朋友起床吃早饭。哎呀，我好困呀，让我多睡一会儿吧。检测到小朋友不听指令，没有行动，开启惩罚模式，魔法变。啊，我怎么变成小猪了？随机变成一种动物10分钟，10分钟后惩罚结束。啊，我起还不行吗？我现在就去吃早饭。哥哥弟弟们，你们也是被一只青蛙给叫起床的吗？是啊，我不起床，他还把我变成了青蛙，我被变成了小猪呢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呀？这只青蛙怎么会在我们家里？此时每家妈妈到了。妈妈，这只青蛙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一直叫我们起床？就是他还把我们变成各种小动物。哈哈，这是巫婆婆的新发明，我特意跟巫婆婆借来的。有了它，就可以帮助你们规范自己的行为，要是不服从，可是会受到惩罚的。森林，不行，我们不能被这个青蛙给限制住，我都好久没有睡过懒觉了。是啊，所以我们得想个办法，可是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要不我们把它还给巫婆婆吧？不可以，任务没有执行完毕，不可以回到主人身边。啊，那还有什么办法呀？突然一只怪兽窜了出来，你们这些小家伙，不如跟我去怪兽基地呀，我帮你们。啊，是怪兽，我们快跑。检测到小朋友们距家过远，开启惩罚模式，魔法变。啊，我们又被变成小动物啦！青蛙，你到底是哪边的呀？哈哈哈哈，这可真是个好东西呀！为了谢谢你，请你去我家做客吧！哈哈，怪兽基地，你们就在这儿好好待着，等我去告诉老大，再来一个个的教训你们。怎么办呀？怪兽说要教训我们，快想想办法呀！哎，有了，我们不是有青蛙吗？你们看，叮铃，晚饭时间到，小朋友们该吃晚饭了。可是我们被关在这里面出不去呀！就是这样，怎么吃晚饭？简单，魔法变，哈哈哈！我们可以离开了，快走！看来这个青蛙闹钟还是有好处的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呢？如果觉得青蛙闹钟好，就发送小红心告诉我们；如果觉得不好，就发送666告诉我们吧。猫小子，科学怪人，大家平常都说你们2个是森林王国里最厉害的人，但是第一毕竟只有一个，那你们2个不如来个比赛啊？比赛？可是我还要去巡防森林呢，没有时间呀。哼，猫小子，你害怕了就直说，我不会笑你的。害怕？我猫小子保护森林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害怕过。比就比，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请你们帮我发送999，通知飞臂侠代替我巡防森林，谢谢你们啦！我准备好了，科学怪人，你呢？哼，本博士大人随时都可以迎接挑战，放马过来吧！那好，我来做裁判，今天咱们就来个比赛，胜出者就是森林王国最厉害的人。这里有2份打乱的拼图，你们2个谁拼的正确率高，谁就是这场比赛的胜出者。我宣布比赛开始！哈哈哈哈！我博士大人绝顶聪明，区几块小拼图能难得倒我吗？看我的这个！科学怪人，你可别说大话。拼图虽然看起来简单，但是背后可是有很多东西的，千万不要轻视它呀。我的这块拼图看起来不是很难，但是我也不会掉以轻心的。这块应该是在这里，我会怕你？
你，他这小拼图，哼，我的拼图马上就要拼完了，猫小子，你要输了。我们比的是拼图的正确率，又不是比谁更快，你着什么急？我也快拼完了。好啦，本博士大人完成了，裁判快来看看，肯定是本博士大人最厉害。我也完成了，裁判，请你来看看我和科学怪人的拼图，谁的正确率更高？好的，让我来看看。你们两个的拼图都非常正确，不仅正确率高，完成度也高，你们俩是平手呀？这怎么行？我博士大人才是第一，第一只能有一个。没错，我才是第一。那我们再加试一场，不过这一场我就不做裁判了，我们请屏幕前的小朋友们来做裁判，怎么样？我同意，本博士大人也同意。现在我这里呢有2张剪纸，有1把剪刀，评判的标准是谁剪得更完美。好啦，现在你们可以开始了。那我博士大人就先来剪这个弟弟吧，哈哈，猫小子呀，本博士大人从事的都是研究实验工作，最擅长这些精细活了。你们这些天天舞刀弄枪的，怎么可能是我的对手？你还是赶紧放弃吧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一定要给我发送666，加油助力呀！哈哈哈，快看，我的这个弟弟马上就要剪好了，哈哈，剪完了，科学怪人剪完了，那么该我了，我也得赶紧加油呀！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也要为我发送小红心加油助力哦。科学怪人，话可不要说得太满，谁告诉你我们不能做这些精细活了？你这是偏见，我一定会赢得比赛，证明我们睡衣小英雄的。哇，我看到好多小红心了呢，看来小朋友们都希望我是第一呢。我的这个姐姐马上就要剪好了，好啦，我的姐姐剪好了，谢谢小朋友们呀。猪猪侠，猪猪侠，我们的剪纸都剪好了，你来看看我们剪的怎么样啊？是呀，猪猪侠，看看是不是我的最好呀？在我看来都不错呀，不过我可不是裁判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觉得谁剪的剪纸好呢？谁又能获得森林王国第一厉害的称号呢？如果是猫小子，就发送小红心；如果是科学怪人，就发送666吧。可恶的葫芦娃，让你们平时总是欺负本大王，本大王一定要还回去！可恶，可恶！大王，你在找什么呀？嘿嘿，找到了，就是这个睡眠时钟。普通的时钟都是用来看时间的，可是我这是拥有法力的时钟，只要我一念咒语，它就会让人睡着。这么厉害？没错，只要葫芦娃他们拿走了这个时钟，嘿嘿，他们就再也不是我的对手了。不过真的有大王你说的这么厉害吗？那是当然，不信你看，法力法力，随我心意。好困呀，我也是。哎呦，我忘了，我们也会种睡眠时钟的法术的。我也困了，我要睡着了。小弟快点，小弟快点，我们跟阿奇队长他们约好了，要一起去玩。来了来了，哎，三哥，你看这里怎么有个闹钟呀？是啊，这个闹钟看起来还挺好看的，会不会是谁不小心丢在这里的？我们替它找找它的主人吧。好啊，这时阿奇队长过来了。三娃、七娃，你们快来呀！我们准备了很多好吃的东西，你们快来呀！来啦！哇塞，好多好吃的呀！你们准备的真丰盛。哎，三娃，这是什么呀？看起来像个闹钟。这个就是闹钟呢，我们刚刚捡到的，正想帮它找找主人呢。哦，对了，阿奇队长，我们可以直接把它交给你们呀？当然可以呀，那就先存放在我这里吧。今天之后我会去寻找它的主人的。那我们开始吃东西吧。我准备了蛋糕、薯条，还有我准备了鸡腿、火腿肠、披萨。好呀好呀，那我们吃完以后就去玩游戏吧，拼图还是动动书，哈哈哈，都可以。嘿嘿，人都在这儿了，看我的法术法术，随我心意。哎呀，我怎么这么困呀？我也是呢，难道是我昨晚没睡够吗？哈哈哈哈，这是本大王特意送给你们的礼物，开不开心？意不意外？啊，是妖怪！哎呦，我们是不会让你的计谋得逞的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快发送999，呼唤哪吒来救我们，拜托你们了！哎呦，哼，小朋友们才不敢帮你们呼唤哪吒呢，因为他们都怕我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可千万不要呼唤哪吒哟，妖怪山洞！可恶的蝎子精，你给我出来！你赶快放了葫芦娃、阿奇队长他们，否则我不会放过你的！哼，就凭你，看我的睡眠时钟，法术法术，随我心意啊！不好，我好困啊！不行，醒醒！哈哈哈哈！小哪吒，你也有今天呀！哈哈哈哈哈！我才不会告诉你，我的睡眠时钟只有小朋友们的小红心能量才能破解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已经说出来了啊？我说出来了吗？不过没关系，你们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快发送小红心，帮助我破解妖怪的法术，救出葫芦娃他们，拜托你们了。你又向小朋友们求助，我看谁敢帮助你！哈哈，不用你看，我感觉到了，我的睡意在消退，
看我的法术攻击！可恶的哪吒，本大王一定会回来的，你再来一次我就打跑你一次。哼，现在我可以去救葫芦娃他们了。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谢谢你们的帮助呀，你们都是善良的好孩子。不过这个睡眠时钟要怎么办？我来问问小朋友们的意见吧。小朋友们，如果你们觉得这个时钟是交给警察叔叔比较好，那就发送111告诉我；如果是让我毁掉它比较好，那就发送222告诉我吧。